己这次的表现怎么样？我觉得有待加强，但是希望你们大家喜欢。还有待加强啊！不，希望有要进步的空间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今天是孙总的 vlog 啊、哦，对，有人看吗？今天搞得我们好像在结婚呢、啊，你们结婚一样。无声，是我们刘子权我们孙子的片，竟然好像我的同学会，而且是同学会的会外会，这都是我老朋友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赶快介绍你自己，你以前上了多少节目？我是阿姨啊，是我老二，还有老大，老大二十岁了，是女生，对女生，还有好字哎，人你看她女儿都十六。对啊，我们就是跟仁甫的那个儿子女儿同个学校啊。可是我要出去找人来玩。对对，赶快去。明明也在外面啊。明明也在外面。明明的阿飞呢？有过啊。这是订单，有看到过了哈。他介绍一个好律师给我，最近可能会用到。对啊。那这个是他不认识我，跟他爸爸很熟。啊、你也知道我是孙总，当然一定。为什么？谁不认识啊？是谁不认识？有这么恶名昭彰？爸爸在做啊，爸爸好。这是我们梁大导，以前是台湾最红的小生，只要是抗战片，绝对是有他。谢谢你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让我跟好多好朋友见到很多咪咪姐，王周妍啊，那个咪咪姐，你有看到吗？我还没看到咪咪姐。你怎么会邀那么多我的老朋友？超多的，而且我们这个厅怎么爆掉？今天500人就爆到变600人，所以我们改天又爆了一个小厅，人太多。好久不见，真的，你的戏我都有看。那是台湾最好的编剧，现在又制作人。我没有想到他今天找这么多人。因为我老公啊，我根本其实对我来说都是前辈前辈，所以我根本不可能约，都是我老公。哦，我跟我孙子拍要排队耶。没有。哦，好吓人哦。没有。大牌好，大牌好，大牌。他很，对，我是化妆师，我是化妆师。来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我最后的几分钟，你对你自己这次的表现怎么样？觉得有待加强，但是希望你们大家喜欢。还有待加强哦。希望有还有进步的空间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不错，我孙子知道谦虚，我这次很开心，因为妈妈给我看过你的片花。而且那时候你在学手语的时候，我也知道。是。所以记得要继续加油，是那要继续谦虚。好，你球鞋不要买那么高。借了哈，因为他一直想买球鞋，我跟他讲不要买那么多，对对对，可以就好。希望你喜欢，希望你喜欢，我一定会喜欢。谢谢，这是我孙子哦。拍一下，这就是跟小乔尬舞的同学。我的那个团员们。对，但是他们17岁，我40岁啦。我知道啊，所以你那天表现很好。真的，谢谢。亮佐刚才好好笑，你的朋友都来认我，他说就是我卖你器材。胡子哥。对对对，胡子哥。现在在拍我们的相机，胡子哥买的。他会挑会用的用，没有啊，所以他都给我那个防呆装置。这个新朋友，这个先，这是孙总的 vlog 啊。对，有人看吗？知道他是不是很敢讲？他粉丝30几万，他粉丝30几万。了不起啊！好想被你骂，我看你突然被骂，什么徐梦泽，宛如被骂成这样，好喜欢哦。我本来看得很生气啊，王心凌竟然去你这里，没去我这里，什么东西啊？不要生气啦！有人敢这样跟我吵架，在西门町。我们小时候花多少钱在孙总身上？你真的吗？真的花了很多。好，请说。一朵花，566啊 ，K1 啊，183啊。歌曲名声？什么闭上眼默念3遍啊？啊，这真的有。飞光啊！我还得相信你。拼命做梦，我为你加油。哇，真的。那这是我们衣食父母。对啊，你家有一块是他给的。我骗了你多少钱？很多。真的吗？对啊。那时候我一直改版，你有没有很开心？我每次都买啊。现在我知道了。好，可以。来吵架。好，可以，你再约我，再约我。现在礼拜五一美人来啊！我说，他说，他助理问我说，我们的主题是什么？我说没有主题。尽量把你以前当歌迷不满的讲出来。很多。没关系，准备一下。可以。我的亮子。哎，大家好，孙总来了。你有看、真的吗？没有人像能像你这样的啦。为什么？那个尖锐的问题只有你敢问。
有很尖锐吗？还好，你个性已经改很多了。最近那个什么战雄一直拿我，你以前拍的那个片子叫我看。谁？战雄。谁拍的片子？你啊，战雄拍那个 BL 的片子啊。哦。对，他一直跟我讲，客栈里姓的名字其实是仿他的名字。假的。只是我说戒严那一段，年轻人比较不懂。啊，对啊，时代性的问题。对啊。我们红色气球演我年轻人好像就是浩森吧。对啊对啊，他只是有演。等一下进场，还有很多人可以打招呼。我的口罩漂亮，我戴起来给你看吧。今天是小乔跟亮祖的包场，搞得好像是我的包场，好奇怪。老板，老板好。谢谢谢谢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。我现在好像在那个什么，真的喜欢夜，我再谢谢大家。是亮祖的妈妈，也是子璇的阿妈。阿妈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谢谢啦，谢谢。你很高啊，你有这么谢谢大家，有，超高兴的。您孙那边男主角嘞，您讲个我这个，不然您孙那边这个，当不念也要给。这个是小乔的妈妈。亲，他们两个是亲家，看到你们两个坐在一起，真的是真欢喜。妈，逛楼你嘛真欢喜。刘妈妈是我见过最好的妈妈，我不有你做囝好不好？我妈妈无听。有啦，听得伊听得心肝碎。听得心肝碎哦。啊，我这是震出来，动袂掉。动袂掉。暗岗袂使。暗岗袂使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今天的场面。这已经是台北最大的戏院了，因为现在都是小厅院，所以可见今天亮佐跟小乔多么用心。杨比心，可以帮我签名吗？好红哦，红哦，观众来了，网红网红嘛，不是网红来了，两个在三八，难得出来看到你，要可以签名，快点偶像，你不是那个，签一下签一下，你不是啊，再不签了 ，DJ 吗？再不签了 ，DJ 也不签怎么用？三八，这是以前都是记者，我从小看到大。一个叫欧格，一个叫宋丹。我们等一下就好好的收看《无声》这部好电影。我们要准备开场了。今天搞得我们好像在结婚耶，你们结婚一样。对啊，而且这个厅很大吧？你看到吗？对啊，哎，其实开场你们两个应该讲讲话。是啊，所以我们这……好巧，你自己结婚都没这么紧张。对啊，不知道讲什么。而且我刚刚在那个跟客人讲话，我的声音已经哑了。我看阿妈也开心的要死，可是阿妈我在哄阿妈，阿妈说不出话。他一直说他自己插孔，他在中药厂，他在插孔，很难得，很开心。我也很开心，哎，我孙子第一次有人当男主角。谢谢。去忙。我有不怕扁，不怕扁，不怕。今天是无声的包场，是由我旁边这位金主。很多人应该也都知道，我压到最后爆掉了，最后礼拜六又加开了一场。金主好有钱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子璇，我在里面饰演的张晨，然后希望你们大家都可以喜欢这部电影，谢谢。那我们就准备好看电影了，非常谢谢今天大家的光临，谢谢，然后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有什么好比的？你跟他们本来就不一样啊。那场戏也被列在是还蛮魔鬼的一场戏啊。张晨终于把他心里面一直想要跟全世界讲的那种话，全把它讲出来。我觉得这整部片最重要的核心就是被认同。我为这些角色感到难过。我真的就觉得，就是说，为什么世界那么不公平？我觉得艺术剧一定要帮某一个人、某一件事情讲话，讲他们的故事，让全世界知道。也希望看了无声的这部电影，我很感动，因为家里有身心障碍的小朋友的家人跟朋友，我们要多谅解，多用一点爱心。因为无声是一个算听不到的，但他还可以表，他还可以有表情去，让他感动，他可以去。以前打字，我的儿子刘子璇，还有贝贝、金飞，有些冲突障碍的，像我妹妹一样，她只有三岁的智商是没办法。好的，那去感受、去表现的内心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多一点同理心去看待这些身心障碍的小朋友们，或者家里有这样子的亲人。对他多一点谅解跟爱，要不然他们真的活得好辛苦。我今天就先讲到这里。发表一些你的感觉。无声是让我心情很澎湃跟激动，因为身障至少还有手语可以表达。我家里有一个
智障的妹妹，她的智商差不多只有3岁，她更难表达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多来看这部电影，大家同理心的去看到，去看待家里有身障、智障或者任何障碍的家人或朋友，他们的家人是多么的包容，那我们社会对他们是多么的歧视跟不谅解，所以我希望大家有空来看一下，大家有点同理心去对待这些上天给的天使吧，因为前一阵子我妹妹才猝死，所以我看完很激动，因为我妹妹可能她自己表达不出，但是我可能不大了解她，对不起。卷卷你很不错，我算外公吧，外公很替你感到骄傲，所以希望大家有空来看这部戏，大家多点同理心，对待他们可能会好一点，谢谢大家。想抱你却被你狠狠睁开手，我还傻傻的不敢喊。所以我都跟他讲说，好像你对我都没有比你的猫好，那是一定的。白给猫抓的地方，表现不错哦，对不对？好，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样，胖了点。